亲爱的同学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我叫能平头，我朗诵的是《水调歌头》。水调歌头，秉承装修，欢迎搭档，大醉作此篇，江回自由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。高处不胜寒，起舞弄清影。何似在人间？转朱阁，低绮户。昼无眠，不应有恨。何事长向别时圆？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。此古难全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我的朗诵完了，谢谢大家。36号选手屈调